你有没有过这样的经历？早上刚到公司，就看到老板在群里艾特所有人，语气严厉地批评某个项目进度太慢。你明明没做错什么，心却猛地一沉，手心开始冒汗，脑子里瞬间闪过无数个念头：是不是我负责的那部分出了问题？他是不是对我有意见？一整天你都像被一块大石头压着，做什么都提不起劲，能量仿佛被抽空。或者晚上刷手机时，看到一个朋友晒出他环游世界的照片，配文：生活就是一场冒险。你心里突然涌上一股说不清道不明的烦躁和失落，甚至开始质疑自己日复一日的生活。为什么我的人生这么平淡无奇？这种情绪像藤蔓一样缠绕着你，让你无法专注，也无法享受当下的宁静。如果你有过这些感受，请认真听好。但凡能让你的情绪像过山车一样起伏不定的，那都是着了相。我们总以为是外界的人和事让我们不开心，让我们焦虑、愤怒或嫉妒，但真相是，真正操控你情绪的不是那个发消息的老板，也不是那张旅行的照片，而是你内心对这一切所附加的看不见的剧本。这个剧本是什么？它就是你心中早已写好的预设和期待。你预设老板应该温和，预设自己的生活应该精彩，预设世界应该按照你想象的方式运转。一旦现实这面镜子照出来的景象与你心中的剧本不符，巨大的落差感就会立刻触发你的情绪警报。你会感到被冒犯、被否定、被落下，于是能量瞬间被消耗在无谓的内耗里，想要辩解，想要证明，想要改变对方，或者干脆陷入自我怀疑的泥潭。这种状态就是着相，你的心牢牢地粘附在那个由思维构建出来的相上，把它当成了真实的世界。你忘了，老板的一条消息只是文字，朋友的照片也只是像素的组合，它们本身并无好坏，是你赋予了它们意义，并让自己的情绪为之起伏。而每一次情绪的剧烈波动，都是一次能量的巨大泄露。你的生命力、创造力、专注力，全都被这场内心的风暴搅得天翻地覆。长此以往，你会感到疲惫不堪，总觉得身体里有一股气堵着，做什么都力不从心。所以，问题的关键从来不在外面，而在里面。真正的高手，他们深谙一个道理：心不着相，能量自生。他们不会让自己的心轻易被外界的风吹草动所牵引，因为他们知道，那一切不过是虚幻的泡影，是转瞬即逝的相。你心中的那个剧本，远比你想象的要狡猾和强大。它不仅仅是一些简单的期待，而是一套根深蒂固的认知滤镜。它会自动筛选、扭曲，甚至创造你所感知到的现实。当你打开 Instagram 或朋友圈，看到满屏的精致生活、完美身材和成功故事时，你的大脑会发生什么？科学研究已经证实，这种持续不断的高光时刻轰炸会劫持我们大脑的奖赏回路，让我们产生一种错觉：别人的生活是常态，而自己的平凡是失败。这个别人都过得比我好的念头，就是一个极其强大的相。它并非事实，却能真实地引发你的焦虑、自卑和匮乏感。你开始不自觉地比较，陷入一种永远不够好的思维怪圈。能量就在这种无声的自我攻击中被一点点蚕食。你是否曾因为同事一句模棱两可的评价而反复琢磨一整晚？他刚才那句话是不是在暗示我能力不行？这种过度解读就是另一种典型的着相。你的心没有停留在对方话语的字面意思上，而是立刻跳进自己构建的剧情里，一个关于被否定、被排挤的虚构故事。这种认知扭曲会让你把一个微小的信号放大成一场内心的风暴，结果你不仅浪费了大量精力在无谓的猜测上，
还可能因此影响第二天的工作状态，形成恶性循环。所以，香到底是什么？它绝不仅仅是你眼前看到的画面或听到的声音，真正的香是你头脑里那个永不停歇的解说员，它总是在事件发生的瞬间，就为你配上一套充满评判、恐惧和欲望的旁白。一杯打翻的咖啡，在着相的人心里，可能意味着我怎么这么笨手笨脚，今天肯定诸事不顺；而在一个心不着相的人看来，它就只是一杯打翻的咖啡，一个需要清理的物理事实而已。牵着的心被笨拙、倒霉这些概念牢牢抓住，后者的心则如明镜，照见事实，却不留痕迹。我们之所以痛苦，不是因为世界本身，而是因为我们执着于自己对世界的解释。我们把思维的产物当成了绝对真理，把流动的体验固化成了不变的标签。我们给每一件事、每一个人，甚至给自己，都贴上了好或坏、应该或不应该的标签，然后就被这些标签所囚禁。一旦你意识到，让你痛苦的从来不是事件本身，而是你对事件的看法，你就拿到了解开枷锁的第一把钥匙。那个困住你的剧本，并非不可更改的命运，而只是你过去习得的一种思维习惯。当你真正开始践行心不着相，生活并不会突然变得一帆风顺，但你的内在风景却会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。你不再是一个被外界风吹草动、随意摆布的浮萍，而成为了一片深邃宁静的海洋。表面或许仍有波澜，但深处始终安然不动。这种状态就是古人所说的玄妙之境。它并非遥不可及的神话，而是一种清晰、轻盈、充满创造力的日常现实。在其中，你体验到前所未有的自由，自由于他人的评价，自由于对未来的焦虑，也自由于对过去的懊悔。因为你明白，所有这些声音都只是像，是头脑投射的幻影，并非你的真实身份。这份自由直接催生出惊人的创造力。当你的能量不再被内耗所吞噬，它便自然流向创造与表达。你会发现自己更容易进入心流状态，那种全神贯注、忘我投入的巅峰体验。无论是工作、艺术，还是与人交流，都变得流畅而富有灵感。因为你的头脑不再被杂念占据，心灵便如一面澄澈的明镜，能如实映照世界，并从中生发出全新的可能。更重要的是，一种深层的内在平静会成为你生命的底色。这种平静不是麻木，也不是压抑情绪，而是一种洞悉真相后的安然。你知道，万事万物皆在流动，没有一个相值得你紧紧抓住不放。成功不会让你得意忘形，失败也不会将你击垮。你像一棵深深扎根于大地的树，枝叶随风摇曳，但根系稳如磐石。最终你会发现，所谓自渡，并非孤僻地逃离世界，而是在红尘中保持觉知，在纷扰中守护内心的清明。你依然会爱人，会工作，会为理想奋斗，但这一切都源于内在丰盈的涌动，而非匮乏的追逐。所以请记住，凡所有相皆是虚妄，唯此星光方为真实。当你不再向外攀援，转而向内安住，那股被封印的生命能量便会如泉水般汩汩涌出，带你进入一个超脱、自在、无拘无束的全新维度。而这才是你本自具足的圆满人生。订阅我的频道，一步见山，见自己。